大家好，我是海哥。今天咱们说一下啊，在网上卖电脑的那些黑心卖家，他们怎么去改那个鲁大师的跑分？明明10万的跑分，他给你改到20万、30万。大家都有那种经历，在网上买了电脑以后呢，人家给你发的配置图片，鲁大师的跑分，等你收到这台电脑以后，你拿鲁大师去跑的话，和人家差距很大啊。等你问卖家的话，人家就得说了啊，你的电脑下载了不该下载的软件啊，你的电脑中病毒了，反正种种借口，肯定给你整的，就是让你心里寻思，那就是我自己操作的原因，让这个跑分下去了。其实啊，我跟你说，他们都是咋的呢？把鲁大师的跑分改完了，那怎么去改呢？咱们现在就给你们看看啊，我的电脑鲁大师原来跑多少分，改完了以后跑多少分，千万不要上当受骗。我跟你说，眼见都不一定是真的。来吧，咱们看看怎么改吧，防止上当。这台电脑呢，跑分是16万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正常跑分是16万，处理器4万多，显卡9万多，内存9000多，完了硬盘8000多，这是我正常跑出来的分啊。他们怎么去改呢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修改鲁大师跑分的第一步呢，先打开解析，然后处理器调到最高，显卡调到最高，就是16万呗，这是16万零多少，反正这个都调到最高了啊。原来呢，我综合跑分才16万，可以看到吗？现在调完了以后重启，确定，然后呢，把鲁大师关掉。我再重启鲁大师，哪儿去了？这鲁大师跑哪儿去了？这儿了。然后呢，再测，看到了吗？64万。完了，回头把这个一截图，给你一发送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说呢，在网上买电脑的时候一定要谨慎啊，千万不要太注重于鲁大师的跑分。这个只是参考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块儿，我是海哥。